亚修，你有兄弟一场，何必自相残杀？不如别打了，以小民恩仇如何？婆婆妈妈的，还是不是男人？回去多好啊！你试想想，你的孩子、你的夫人，他们都需要你的。这人活不过今天，元璋只能奉陪了。什么招数？ 这个时候，你还死不悔改啊！尤亮，你没事吧？元璋哥，求你放了他！我没有想过要杀他，是我在这儿给人假惺惺的。今生瑜，何生亮，朱元璋，朕请你放了青青。青青她是我妹子，我怎么可能杀她？ 还有你啊，我也没有想过要加害于你啊。教人教义，哎，你真的误会我了。你是我妹夫，他们两个是我妹妹，我怎么可能要杀你们呢？都是你们那么好强，要你归顺南于登天，可是你别忘了，我们都是义军，何不放下你的汉王称号，归顺小明王为主？在我这边，我们做个元帅，一起联手抗元，那不好吗？朱元璋，你这如意算盘打得不错呀。 小明王已经被你控制了，镇定他的， 不就等于投降于你了吗？
我陈友亮顶天立地，这就算是死也绝不会投降于任何人。你真的以为我不敢杀你吗？哼，狐狸尾巴露出来了吧。你，我大丈夫何惧一死，来呀，杀了朕吧。连章哥，我求你放过他，我愿意拿我的命去抵。青青，快站起来，不要求他。青青，你快起来吧。友亮，你难道忘了秀莲肚子里还怀着你的孩子，他还等着你平安回去呢。朕宁可站着死，也不愿意跪着生。朱元璋，别个痛快的，快过来。元璋哥，我求你，我求你放过我们吧。你们走吧。有亮，走吧。不足为患，你们走吧。谢谢远章哥。你真的要放我们走吗？你可不要后悔。我知道你今天一走一定会卷土重来，只不过你之前救过我，这个恩就当我今天还你了。不过从今以后你我恩断义绝，下一次再见面的话绝对不会留情的。不需要。放心，别放了。朱元璋，你好卑鄙。哎，这不是我的意思啊，真的。青青，对不起，我先走了。有亮，你不许死，你不许丢下我。嫁给我，因为你是一个英雄，而我嫁人只嫁英雄。贱人，坏我的大事！你居然敢打我！我打你又怎么样？你元璋哥不打你，可他还不是不顾你的死活带着别的女人走了吗？哼，回头再和你算账。夫君，你告诉他，我和你的婚约比他早，怎么可能我是小他是大？谁大谁小并不是婚约前后决定的，这家我说了算，我说谁大就谁大。我以前对你太刻薄了。我不怪你，以前你不爱我，我也不爱你啊。现在呢？我爱你，我爱你，你爱我吗？